台中港东南回社第1818次例会开始，请咱社长认真开会。感谢主，感谢你，感谢请咱全体起立，唱军颂。坐下，介绍贵宾，让我们唱欢迎歌来欢迎各位。咱今仔日的speaker，迄个是姚龙先生吼，是我真正钦佩的一个人吼。我钦佩讲伊吼，即个学问吼，足介博大精深啦。若讲博大精深吼，伊毋是讲敢若一门的学问吼，真深入，伊是几啊门无共款的学问拢真深入啦。我搁较佩服讲吼。咱姚龙先生哦，伊是高工毕业，也无读大学，嘛无读研究所，毋过吼，伊的学问吼是真饱，袂输像博士安尼，甲人迄教授博士比拼拢袂输这就是应验讲来讲，咱的社会就是那甲一间社会大学，只要你有心去学习，有心去找老师，啥物款的科目的学问你拢有法度学到真深入咱这姚龙先生伊的学习的精神追求学问的精神真正是内地人来学习，咱来钦佩那咱姚龙先生对这个医学这健康保健气功这个方面真正有深入的研究伊这是有拜师学艺找各角的老师累积各个不一样的老师的专长及大成的及各家大成伊有咧开班授课咧教人气功我所知影咧几年前伊捌出车祸真严重迄棍规个部位拢骨头断去人这普通我都互我伫病院咧石头路做复健科普通即款情形来病院做复健拢是好袂完全咱姚龙先生伊毋免来病院做复健，伊家己做，家己做复健。做好溜溜，你看，即摆来搁活跳跳，你看袂出讲伊有啥物所在有迄落受伤过可见伊这功夫是真正是真功夫真正是真高明真好的真功夫
另外一方面哦，咱姚东先生哦，伊嘛是这投资的专家吼，这投资股票嘛好，投资土地嘛好，拢真来行吼。咱内底大家会斗阵吼，有当时啊有机会就会甲咱牵、甲咱补，过来趁钱的机会吼。所以吼，这咱东南社吼，即款遮好、遮优秀的社友吼，实在是咱大家的福气吼。啊，我加话就莫阁加讲吼，咱即摆就用上热烈的掌声，欢迎咱姚东先生来甲咱演讲，多谢。谢谢。谢谢节目组委啊，讲啊，我说，吼，谢谢人，无闲讲个通遐好啦，算吼大家有互我即个机会通学习，啊，英文的主题就是讲，要来讲即个生活，咱生活一种生活保健的方法。啊，首先我爱来感谢即个萨克桑。今仔日我到另外即个福伦社，是即个萨克桑伊全力的推荐，啊无吼小弟吼不在哦，真正是无可能我到另外即个福伦社啦，吼啊也足感谢即个萨克桑，啊搁感谢遮各位福伦 PP 前辈，哦社友迄个。社长夫人啊，甲社友啊，各位贵宾啊，拢是各位贵宾拢是社会精英吼。啊，有我的英文内有特别我一个国校的同学叫做陈秀贵小姐吼。伊作有成就的，伊即马伫即个吼，伫即个银行界，历史真久啊，即马已经做到乡里啦。啊，拄则我甲问。伊讲伊较早捌伫米丹，米丹啊是来迄个台湾啊理事长吼，啊过来陈秀贵先生叫做姓林，叫做林朝贤先生，伊即马服务伫即个公园，伫即个N9公卖局，做经理哦，谢谢啊，感谢伊今仔。半工对台中佑民来听这小弟来遮咧臭屁啦吼，啊学习安尼。啊，等下咧讲哦，若好早一个，若感觉袂歹，则拍破啊者，咱若讲了无好，则多包涵。啊，最近不但算实际上甲开成吼，啊，佫伊佫有介绍伊即个天地教、清水天地教遐。还有太子殿，咱这个理事长陈兆万先生、七金道理事长，伫学习足济咧。啊，遐磁场不但好，啊，佫有通听这算讲前辈甲咱开示，讲一寡这个做人的道理啊，甲种种上重啊，伊佫一样足传统的，就是由我度甲咱这个心灵讲座，伊个心灵讲座是足重要的。咱人生过程中，这个心灵工作，这是100分内底顶80%-80%啦，这足重要。咱这心，拢甲这个今仔要讲的这主题，生活这个保健，这心灵就顶80%啦。啊，所以20%就是咱来养成这个生活起居的正常，生活的正常，啊，过来就是这个。爱有欢喜的心情，啊，过来上重爱训练康乐的身体。要康乐的身体，就是爱经过运动，就是这个运动。啊，运动有包括足济咧，上重要是爱做这个平衡的运动。每一项运动拢好，上重要就是爱做平衡，平衡才有法度健康。啊，要平衡的伊的上重点的。算的迄个精华，就是咱每一个人吼，不管是查甫还是查某，拢是有共同共款的即代家己啊。咱讲家己听较有啦吼。啊，即个咱即代家己，咱爱知影咱即个家己即个重点，伊的构造吼。啊，
伊这上重点有分做一个硬体甲软体。这个硬体就是咱这个骨骼365骨节，这个软体就是这个384条神经线。这个咱这个365骨节就是咧管咱的神经。每一节咱这个神经拢总有33对。骨节咱这个上条这脊椎，这灵骨就是咱的性命。性命要用要健康。灵骨一定爱用，要用咧，上重就是爱袂使佫歪去，骨头爱正。所以甲这个生活中，咱不拢时咧做咧做椅就是莫拼咧，较歹势。即摆算讲，这真重要。对日常的生活一定家己爱注意，腰爱挺开，就是咱这个腰骨拢总有5目。第三目就是腰椎的第3目，就是咱的性命。伊这个软体内底有个阳电，是咱阴内底阴阳。灵骨腰椎骨第3粒是咱的阳电。大财咱出世就对遮来，伊先天大的这大财，伊通咱的地中八脉、卫生区的5脏六腑，就是通咱的大财。所以咱大财。你若大财甲拄落，甲烧一年，你规身躯就该拍通啊！拍通咱5脏六腑，伊才通咱所有神经拢去遮来，性命去遮来，甲这灵骨，这阴电、这阳电、阴阳，所以腰爱挺开，大财爱甲挺，强迫伊属于歹势，算叫做前后的阴阳啊！咱内底拢总有叫做3个阴阳，下前后前后，叫前后阴两合一。过来用我调用好，左边右边两边甲合我来，合在中心来，叫做左右的阴阳。过来上重要就是上下的阴阳，上下的阴阳就是阴边就是伫咱这个，你若伫这个迄个经络内底讲叫做会阴穴，医学叫做会阴穴，就是大号甲小号的中。你即马腰挺来大财竖入去了，你就感觉你的下半部查甫的查甫就是睾丸就是会叮当，女孩子就是欢喜迄个所在伊有跳动，你只挺来了，伊阴茎就发动，阴茎发动就是咱咧乌肚了启动的时候，迄个腔钮甲发落去，嘣嘣嘣哦，腔钮过来你就爱吹，咱这个一缩一提，伊这个好症就倒开伊气就对咱的灵骨气，对咱的背淡骨气就对骨脆的气对后壁后脑起来，到咱的第三脑室，第三脑室，伊内底有一个叫做任督两脉的迄个交接点，大脑、小脑、大脑甲小脑伊个交接的所在，就是咱任督两脉。任督两脉一般讲说要拍通任督两脉，不是那么简单，就是现在讲的叫做内任督，就是大脑、小脑这两点，这是交接点，一收一提，提就走去遮了，了对面顶遮再个落，各形状，各大在，再个落，叫任督两脉走一圈，这个内任督，内任督就是经过灵骨，外任督就是一般以后写，表面这个外任督，一般咧连的气功伊拢是咧练外口，阴阳内底迄是道家，是阮迄个先宗昆仑派，伊讲啊足详细，拢是根据医学，毋是凊彩讲，拢有所在，每一个拢有，只要讲你就知影，你就知影人练，身体就一定会用。所以这就是咱上重点的这个就是气功伊的精华所在。讲来足简单的，练拢足简单的，只要你肯做，常常爱肯做，就效果就会出来。过来就是要有迄个欢喜的心啦，欢喜的心就是你心爱欢喜，心欢喜话咧，你心欢喜的时候，你心窝会开，心窝若开，气就入来。心若欢喜，你的心脏甲肺部、心肺功能就会强来，抵抗力自然就强来。一般咱若按屈落去，心胸就狭窄，
心脏24小时咧跳，气功嘛24小时咧跳，就提高你个心理不正，所以咱一定爱停啦，搁欢喜心，安尼效果足好。今仔最主要这个重点就是咧讲这啦过来是坐姿，坐姿一定爱正咱一般咱头壳就是上光去12点的太阳，咱这个头壳咧面顶感觉去甲太阳连做伙啦，就甲天合做伙，大骹咱骹踏实地，天地人，安尼你不管是安尼想的时候，咱的身躯的能量，伊就甲咱这大自然会融合在一起，你就大自然的能量来帮助咱摕来的能量。过来是咧困咧困就是摸侧睡，侧睡久去了，一般会到50斤啊。你若定困这边，后摆这个轮会走去，你安怎医都无效啦。习惯也无改掉，迄病痛无法度离开啦，我先进食。咱即摆来简单做一个运动的歹势麻烦大家起立。即摆徛调正坐嘛无要紧，你坐正，腰挺开，腹肚肚臍吸入去，肩胛仔吸入去，目睭看远去，目睭爱挺开，迄心爱提开，目睭挺大蕊，咱的心脏甲肝会用开，心爱欢喜，这个基本动作，不管是爱保持这个体态，你只要停开，规身躯就烧开，心欢喜，你就感觉规身躯就顺畅，身躯的能量也感觉规身躯足顺畅。过来双手往上压去，竖开，足欢喜的。你若袂竖开，感觉足欢喜的，手撑落地效果就好。骹踏实地，骹无离地，骹平胸脯，就是你脚掌莫外八嘛，莫内八，就是安尼平徛咧。我即摆徛在面顶，大家看到无？较开心。我是你念着你手轻轻仔放下，吐开，欢喜，吐开，欢喜，欢喜是你这叫做手腕爱有感觉，你这个气灌到你的手掌，脚这两支骨有感觉的，你小骨这两支骨，安尼竖开，足欢喜，放软软，这拗来，这拗来，拢完全伫这手腕咧叮当的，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拢总做9摆。过来放松松，高的做好了，即摆由内向外旋转，足欢喜，吸气，吐气，吸气，吐气，你做到好啊，做有熟了，你就用你的吸气，肚臍揪入去，吐开放。但是你先来做高的，过来再由内向外旋转高的。手脚爱直，足酸的但是效果足好的你面胶拢爱做出来，效果才会出来，
无效果就是20-30分尔，安尼就100分，交解，过来，这无记砖头啊，一节，安尼吸来，就你小可挑放一出来，敢若摕一粒球的，甲带过去冷去冻去，吸气，吸气，交解5、6、7、8、9，过来，手从我直直中欢喜的，这两支哪会共夹起来有无吼？夹，5、6、7、8、9、10、11、12、13、14、15、16、17、18，好，打放放去面头前，拿手行安尼落，来到这个肚脐，你闹喙烂，你个手到肚脐时，你甲吞喙烂，骨一个就落去，手足酸的吼，你毋捌做真酸。这个方法是徛咧练的方法。咱若暗时咧困的时阵，着倒去面床的时阵，嘛是爱甲床仔床边做。这是手，过来就咱做咱的骹底，倒咧嘛是同款。咱若徛是安尼徛啦，上下。嘛是吸气吐气交的连接做串，来左旋转，右旋用一定爱有甲扫叮当安尼，迄个圆度扫如意效果如何？交的，过来倒转来搁交。过来5支砖头敢若夹物件，夹到卫生纸啊夹起来再甲等，等交的。过来大拇指第一支甲第二支往咧夹一倍。徛咧就是爱夹，若咱倒去面床要困的时，暗时要困，做才去困，早时要爬起来做才爬起来，安尼你精神用100倍，早时爬起来你袂安尼失神。你若只要安尼做，这个拍风咱14经络，是安尼，逐工训练，逐工你就一个活了，精神足好，足简单的轻做，就你会，毋做就无法度。好，请做。咱若公鸡徛咧做时，你会使像这个骹徛吸气吐气安尼吸气吐气，吸气吐气，整个拍。或者เป็น5个后边的时吸气，放去毋通转落。你无经过训练，无练到一个程度，袂使甲转落。欢喜放，欢喜放，过来由外旋向内旋转。过来连续动作，吸气。吸气，有外向，应该有看吧？有看。主要是你爱做准啊。你等台顶讲好啦，较清楚。后壁人无看。迄个吸气，大爱甲拍落去，放气吐气，吸气5下了，发有外向的1、2、3、4、5，过来是逆性30个。性30个，过来原地跳动36个，2骹合的。跳开了，落回去，脚尖先着地，脚尖着地再脚跟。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21、22、23、24、25、26、27、28、29、30、31、32、33、34、35、36、37、38、39、40、41、42、43、44、45、46、47、48、49、50、51、52、53、54、55、56、57、58、59、60、61、62、63、64、65、66、67、68、69、70、71、72、73、74、75、76、77、78、79、80、81、82、83、84、85、86、87、88、89、90、91、92、93、94、95、96、97、98、99、100、101、102、103、104、105、106、107、108、109、110、111、112、113、114、115、116、117、118、119、120、121、122、123、124、125、126、127、128、129、130、131、132、133、134、135、136、137、138、139、140、141、142、143、144、145、146、147、148、149、150、151、152、153、154、155、156、157、158、159、160、161、162、163、
对，是啊，地高的时候，大家冲，然后讲36个。啊，咱跳是用无屈伤咧跳，咱咧骹头，咱身躯有啥个弹簧，咱这个这只，这叫做大弹簧，大肌肉，大肌肉，你当骨跳，哎，咁样来。这伫阮心中内底叫做金钟罩铁布衫啊！这无人个，你为什么比铁金钟罩铁布衫？紧张啊！啊，这个骹，伊是个屈伤，啊，咱咧手点嘛是屈伤，这三个屈伤，咧做，吼。人我有心脏不是无。咱规身躯全身的运动，因为咱这腰骨第三粒叮当落，规身躯360度才总叮当，你来4秒伫遮，做这12，腰椎骨第5粒，啊，这个髋胯骨交接的这2点，叫颈前穴，叫做颈体穴，这3点，一个水平，袂使悬低，悬低就身体就固着。你若悬低，伊就是翘骹的人，翘骹人到我人一定会悬低。啊，你定翘一骹，后摆这边较低，这边较悬，啊，就中风就有机会赢的。哦，32个就有机会中风啊。啊，若静坐拢单盘，毋捌换骹，安尼32个嘛是会中风，毋是静坐就好。因为阮咧三亚前过，我看32个中风的较不计其数。我查个原因就是拢单盘，无换骹，单盘一定爱换骹，再去做安尼，一道换安尼，啊无一定爱双盘，双盘则无代。你有法度双盘就表示你在家己正常，你才有法度双盘。啊，个即个平衡足重要，啊平衡咱即个腰照顾安怎？照顾伊就腰酸背痛，椎间盘突出就骨刺，骨骨伊就钙化变骨刺，那个加骨刺。真正骨刺就是跳落破，迄骨肿烂出，迄款骨刺无解，迄就要用西医爱开刀爱切掉。迄款骨刺，啊人一般骨刺会纠长，迄就是椎间盘突出尔，突出钙化迄个加骨刺。啊你若刚刚好就好去。啊所以讲，咱性命要健康要啥，只要是人，一定爱吊单杠。啊单杠伊是有要领的。我即摆是遮无其实啊，算较无法度讲啊清楚啊。啊上点嘛，伊记一点就是阴阳爱做错。啊你调的时阵，迄压悬度啊适合大细汉，捏会着悬度，吼，捏会着悬度。啊手若安尼就袂使，安尼调，腰有帮助。后摆换颔棍这只，伊个棍会粗位去，要换这脖子这身吼，所以一定爱比手较开。啊，吸掉了，你规身躯爱放软，爱吐气吐掉。伊本身会甲你本身的重量，伊手一边是吸掉，啊一边是重量会甲你规身躯你若放松，伊滚就拎去，滚拎去了，骨头走出来飞尾个。啊，所以你着病咧复健吼，毋通去复健，吼做参考，愈复健吼愈凄惨啊！安怎解说呢？毋是讲咧批评还是啥，这是实际就是安尼啦吼，因为大家去拢了开始去敢若牛肉袂歹，啊袂歹就讲继续个，今仔30磅，你明仔讲35磅、40磅啊，如有吼，以后韧带拢起去，啊起去了又伤开，迄一百，就离啦，去吼啊就袂好啊，愈来愈严重。啊咱调挡袂调，你就乱，吼。啊！你调一边，规身躯重量调去，你甲叮当，伊效果自然就会出来。
啊有方法，前后左右左旋转右旋转，左旋转右旋转就是家己朝侧弯的啦。吼，啊你前后就甲路开，啊过来开左啊，安尼摇摇的，伊就能过尾啊。逐工嗨，逐工你就伫过尾，搁较侪身体嘛会健康起。吼，啊过来就是做下来营养爱够，食补药补，吼，这种有专业医生，吼，拢是安尼照顾，安尼自然身体会愈来愈勇。过来就是讲这个简单的迄个气功啦，吼，气功有分做几啊种，有内气、外气、空气的气。咱是要讲空气的气就好了吼。空气的气就是气一定伫咱的肺部，吼，迄内底若爱蜈蚣车吼，搁较鸟的车吼，较开拓的真好的吼，用做腹部呼吸啦吼。其实迄是文字游戏啦，绝对不是腹部呼吸啦。咱空气一定伫肺部咧呼吸的，哦，肺腑之气蠕动脏腑之气，气过丹田，不是气沉丹田。气是经过丹田，毋是去甲吸到遮膨来，吸到个人，射护腺肿大啦，性功能衰退啦，查甫两款，查某有可能到子宫变废，哦，迄方法算毋对啦。袂使看你，袂使看你倒你的。伊古早拢有留一句话叫做“爱者名师点通”啦。名师不是出名的名，是日夜名的名，就是讲伊有学着，用口头心传。爱做看，甲你讲当面讲的安尼，你才学着啦。啊无规本册吼，规本册足多，内容破讲较济。